你好，我是雀思涵，我负责的是宠爱生活中宠物领养的功能。使用者可以依据喜欢的种类选择狗或是猫，也可以接着选择品种或是不选择，即可搜寻出所有狗的资料。也可以依据县市选择收容所，点击喜欢的动物有更多详细资讯。如果收容动物有多张照片，也可以左右滑动浏览。点击“我要预约”按钮，会显示出可以预约的时间。灰色不能点击的部分，代表预约人数已额满，或是收容所没有营业。确认想要的日期及时段之后，会带出相关资料供使用者确认。使用者也可以去会员中心的预约管理，点击查看按钮，也可以查询预约。我的介绍到这边，谢谢聆听。